那一年很特别，我们都遇见了不同的人，他们以不同的方式闯进我们的生活，又以不同的方式留下或者离开。也许到现在你都不会知道，17岁那年遇见的那个人，我是有多喜欢他。你也不会知道，曾经有一个女生，总是会在放学后偷偷地跟在你身后，注视着你，走了很久很久。后来我犹豫了很久，反复把这句话练习了很多遍，现在回想起来，那竟然是我做过的最勇敢的事情。那天是生命中最值得纪念的一天，也许这个世界上最美好的事情，就是你喜欢的人也正好喜欢你。我们可以不分手吗？我已经不喜欢你。可是是你先喜欢我的啊。从你离开的那天起，我开始问自己，要多少天才能忘记你？我也想知道，原来忘掉你是这么难的事情。我扔掉了所有跟你有关的东西，开始尝试着新的生活。是的，只要用力地跑过去，就真的可以成为过去。后来我们终于懂得了如何去爱。谢谢你，那一年出现在我的青春里。